看展乐的商业价值到底能走到哪一步？可能只有8000万而已。多吗？多个毛线哦，也就是1100万美元而已。要知道04年菲尔普斯的代言就已经有1600万美元了啊。要知道08年才是菲尔普斯的巅峰哈，他普通年份的收入都已经超过1100万了。那你这么看，你还觉得潘展乐的1100万美元高吗？而且这还是乐观的情况下哈，没有和游泳中心闹矛盾的状态下才有可能拿得到的收益。那这个数据有什么依据呢？来给大家一个参考，就是17年的孙杨和19年的孙杨的收入相加。为啥是17年？因为16年孙杨在里约奥运会拿下冠军，人气巅峰。那为啥不是12年奥运会之后呢？因为那个时候还没有综艺收入。我随便搜了一下，光16年他就参加了10多个综艺啊。现在想想，为啥16年25岁的孙杨奥运会只拿了1块金牌，但是12年21岁的孙杨反而能拿2块金牌了啊，也不是没有理由的。综艺这玩意儿吧，那来钱快，又轻松又愉快，是吧？其实啊，很多人看过我前面写孙杨资本金的视频，他一直以来代言都非常少哈，所以他17年的收入来源更多的是商务活动，也就是参加活动和综艺的一个收入。这玩意儿吧，属于快钱不长久。所以呢，在衡量潘展乐的收益的时候，必须要再加上19年的孙杨，因为19年那仅有的7个代言当中，3个就是那一年签的。19年孙杨的收益是多少呢？得益于那一年的世锦赛，他拿了2块金牌，收入达到了1700万。17年的6000万加上19年的1700万，也就是7700万的样子。我们算个整，8000万左右，也就是现在潘展乐能达到的上限了。我知道，肯定很多人会说啊，郑钦文一年都能拿几千万美元。怎么到潘展乐就只有1000多万呢？还是那句话，背后的体制、项目以及经纪公司不一样造就的。体制上，他和郑钦文最大的区别就是他不是个体，而是团体。比如这次奥运代言里边的潘展乐有一个滴滴的代言，但是其实滴滴签的是游泳队的代言，而潘展乐又正好是其中的一员。如果这个代言是500万，赚到潘展乐头上可能还不到100万，对吧？其实他好几个代言都是这个逻辑。唉，你有些时候呢也没办法说，中国很多品牌都是签整个运动队的，而不是某一个队员，有点大锅饭的意思。但是没有这个大锅饭，很多运动队可能连粥都喝不上，是吧？所以你可以想象得到，未来潘展乐的代言至少有一半可能都是带着整个游泳队一起签的，那签的也就是大家分了，除非改革。游戏吗？游戏。但是潘展乐还要拿一次奥运冠军，在美国人的土地上，洛杉矶下一届奥运会的举办地，只拿一次奥运冠军不够，你信不信？体制的问题咱们就不再说了，你们是不知道被后台有多少人急眼骂我。第二个原因呢，就是经纪公司的区别。你只要对比一下郑钦文、谷爱凌和游泳队的代言广告就知道了。游泳队背后呢是中体经济，我前面的视频里有讲过，很多国内的消费品品牌，比如说是牛奶呀、洗衣液呀、矿泉水呀，大部分都是国内的消费品作为他们的合作伙伴。再一个呢，也就是个别的互联网公司了，合作的资源的局限性其实都摆在那的，而没有国际品牌，特别是奢侈品品牌啊，倒不是说一定要代言他们，关键人给的钱多呀，是吧？再三言三嘛，人家是有自己的标准的。比如说你达到了啥水平，是200万美元一年，对吧？我去，一个就1500多万的人民币了，国内砸的那个狠哦，对吧？两个卖牛奶的到天了啊，无非一年给个7-800万人民币，已经算是到天的水平了。当然有人要说了，不对啊，同样是体制内的乒乓球，怎么就有奢侈品的代言呢？你是说马龙吗？什么 Prada 有，什么欧米茄有，是吧？哥，你能拿乒乓球做例子吗？这么说吧，在中国几十年，所有的运动其实就分两个，一个是乒乓球，一个是其他运动，他们早就脱离出来这个体制了哈。大家如果有兴趣可以评论区说说，我可以再写一个马龙。所以你这么一对比，潘展乐拿人民币，郑钦文拿美元，这个差距能不大吗？是吧？所以我当初写潘展乐的视频也只敢说下一个全民偶像，而不敢说他是最具商业价值的运动员。他的市场相对而言狭窄，而且呢，他还有一个重要因素，就是那些广告大户现在自己的经营状况。比如这一位蓝月亮，你看看啊，近四年的营业利润从17亿一路下滑到1.3亿，是不是想不到？哟，怎么总看着蓝月亮好像卖得还不错的？哎呀，这个东西下滑就和他的代言人全红婵跳水一样，一点水花都没有，是吧？你看看这个代言又是签全队的，为啥呀？便宜呀。你再看看蓝月亮现在的经营现金流，账上才7个多亿，这还要发工资搞生产打广告，你指望他给你200万美元的代言费啊？别闹了，日子不过了吗？当然了，也有现金流高的广告主，比如说这一位蒙牛，
账上趴着八十多亿呢，这钱给是给得起，但是你再看看它的毛利率和净利率这两年都在减少，说白了就赚钱难了嘛，对吧？你说他自己赚钱都难了，他还愿意在明星这里砸大钱吗？是不是？当然最重要的呢，我觉得还是在项目上，游泳对于潘展乐而言很不利啊。下一次大赛呢，需要等到明年七月的新加坡世锦赛。而且更有意思的是，潘展乐这个水平，你让他在国内游实在是缺少刺激啊，对吧？怎么着你也得维持他的曝光度啊，那你怎么办呢？你不能让他去参加综艺了，你就问问现在游泳中心主任周继红同意不同意他去参加综艺。大家都知道全红婵的热度超级高吧，但是代言呢没有几个，那为啥？换句话说，对于这些二十岁左右的小孩而言，可能这仅有的几年拿到该有的成绩和荣誉，可能未来的生活会更有保障。这样看也不能说游泳中心就是错，是吧？总的来说，潘展乐也没有赶上好的时代。早十年的话，如果还有互联网公司的胡乱砸钱，对吧？早五年的话，还能吃到最后一波所谓的新消费品牌的红利。现在吧，广告主市场本身也在震荡，如果能熬到下一届奥运会继续拿冠军，一方面他自己已经具备了让体制去改变规则的实力，另外一方面我相信很多广告主也开始慢慢恢复了，也同时会有很多新的广告主出来，现在正处于一个变革的时期，对不对？潘展乐别急，你最好的日子还没到呢，中国游泳史上第一人的这条路你还没有走完，是吧？好了，都看到这了，来用你们发财的小手点点赞吧。如果你们也喜欢这样的内容，来波关注我们，一起换一个角度看八卦。真的好八卦呀，我哎妈呀。